这是什么生物？这是香蕉蛞蝓，北美特有的生物，外形酷似一根香蕉而得名。主要以腐烂的植物和排泄物为食，身体布满了寄生虫和细菌，所以最好不要摸。这是什么生物？这可不是什么奥利奥饼干，而是一种蜘蛛，叫李氏盘腹蛛。它性格比较温顺，而且有一个酷似饼干的屁股。但盘腹蛛可以释放轻微的麻痹毒素，所以最好不要摸。这是什么生物？这是渠鲸，也叫长蛇鼠。它们出行采用的是首尾相接的方式，所以远远看去就像一条长了毛的蛇。渠鲸是拥有毒液的哺乳动物之一，所以最好不要摸。这是什么生物？这是河乌，主要分布在我国新疆、四川等地。它们主要以捕食水下昆虫为食，几乎百发百中。河乌对水质的要求很高，一般有河乌的地方，水域都非常清澈。这是什么生物？这是梭子蟹，一种很擅长游泳的螃蟹。它游泳就是靠视频里那对不停摆动的最后一对不足，要是有什么漂浮物经过，它也会抱着搭便车。这个水母就是它临时搭的顺风车。这是什么生物？这是凤凰螺，挥来挥去的东西是它的眼。它们走路不像蜗牛那样滑行，而是利用镰刀状的眼作为杠杆向前跳跃，最远能跳10厘米远。这是什么生物？这是一只普通蝾，也叫白耳蝾，长得很像《山海经》里的人面兽。这只普通蝾之所以和别的不一样，是因为它已经活了20多年，相当于人类的150多岁，所以毛发是白色的。这是什么生物？这是鼯鼠，也叫寒号鸟。别看它长得像块抹布一样丑，它拉的便便是名贵的中药材，叫五灵芝，市场上约500克1斤。这是什么生物？这是眼镜猴，唯一一种全肉食的灵长类动物，而且它手臂上的腺体还能分泌一种特殊的毒素，所以最好不要摸。这是什么生物？这是海涡虫，现实版的毒液幼体，拥有超离谱的再生能力，即使身体被切成276段，海涡虫依旧可以重生复原。